大家好，歡迎回到北歐老吳的美股直播頻道。今天是2026年3月30號，也就是這個季度的倒數第2個交易日了。明年還有一天，這個季度就結束了。那麼我們今天的直播是從美東時間11點半開始的，因為現在歐洲也進入夏令時了，所以我們的直播時間又回到了11點半。那麼我們等一下，看看有沒有朋友進入直播間，因為這個時間換到11點半之後，可能很多人還不太熟悉。看一下，等待朋友進入直播間來確認聲音和圖像。還有就是說，因為本周五啊，謝謝伊莎貝拉，因為本周五是復活節，是休市的，復活節休市，這樣我就周四加播一場，周五我們就沒有直播了，因為休市，所以周四的話我們會加播一場，然後會從美東時間就開盤之後就開始直播，9點半就可以直播，然後時間可能會長一點，因為我時間比較多，在周四，所以說在這裡做一個小預告。好的，我們趕緊來說一下這個標普。在我們就在進行這個直播之前的大概半個小時吧，美聯儲主席在一個大學在有一些講話，所以市場可能有些波動，因為他的一些講話吧。但是呢，整體來講，我們看一下大的方向。現在我們看的周期是日線，日線這個周期今天是出现了一個包含關係的這麼一個 K 線，因為周末關於這個伊朗那邊的消息還在這個往外出，也沒有任何停歇的跡象。但是呢，整體市場現在有點怎麼說呢？對這個消息也好，對伊朗那邊的戰事有點這個不反應了，或者說已經跌得很深了，對吧？你就擺爛了，有點那種感覺了。所以說，歐洲市場是在漲的。那麼，尤其是在美股開盤之後，現在美股的話，現在目前是一個收平狀態，對吧？收了一個包含關係，目前是一個包含關係，所以說並沒有出現新的低點，也沒有往上升，所以這是一種包含關係，說明這個狀態是這個平衡狀態，多空平衡。那我們來看一下小周期上1小時上已經出現了2個中枢了，這有一個中樞，這有第2個中樞，然後2個中樞高低點有接觸，這是一個擴張的一個升級之後大中樞。但是只看第2個中樞的話，我們之前是分析過這個下跌這一段，我們看過它的5分鐘。然後在之前的我們直播的時候啊，它這個5分鐘上這裡已經有第2個中樞了，這裡是第1個中樞，這裡是第2個中樞。然後這個反彈在上周五的時候，這個反彈是成一筆的，然後它還給了一個3賣。但今天這個反彈呢，今天這個反彈是帶缺口的，這個5分鐘上是帶缺口的。我跟大家講過，在小周期上，就是5分鐘、1分鐘上就不要套用什麼模型了。5分鐘、1分鐘上我們關注的就是這個動能轉換。所謂動能轉換，就是觀察多空動能轉換，就是一個以下跌的空頭什麼時候轉為多頭，對吧？現在就是還沒出現，怎麼出現呢？你就要在這個最後這個中樞裡，今天是有一點點表現，是一個跳空缺口上來了，但剛好打到這個中樞上沿這裡，發現沒有？一定得站上去，然後一個回撤不回來，這才叫多空多頭開始這個表現強勢了，對吧？你都沒有突破這個中樞，你是沒有表達呀，或者說沒有強勢表達。那麼現在因為這個今天開盤這個跳空缺口，現在有可能在做什麼呢？有可能在做右側拉。我們也可以是這個當成一個進入段，5分鐘當成一個進入段，然後現在是一個下上，現在第2筆上還沒出來，為什麼呢？就第2筆上是出來了，但是呢有可能還沒結束，因為这裡是有過很多回落，但是都在1分鐘上有結構，所以1分鐘上可以它慢慢爬，相當於在5分鐘上它做一個什麼結構呢？5分鐘它可以這樣做，這是進入段，然後2次反彈，然後再回來1次，然後再往上走。我們關注重點是這段，就這個離開段
這裡有中枢了嘛？離開段能不能夠強度出来？然後3跟1比較不背馳，就是離開段跟进入段比較不背馳的話，才有可能出現一些上漲，再給一個中枢再往上走，对吧？才有可能有力度。所以這个3就是我們一直在等的這個多頭表達。如果說要這麼走的話，因為現在最後這個中樞針對最後這個中樞並沒有出現多頭表達，多頭表達了必須上去，然後在上面做中樞，對吧？這是我們要等的。所以你一定要知道你在要等什麼，才能夠做好。我現在是應該做多還是做空？那麼現在是弱的，你就不能夠做。尤其是這個小周期上它沒有出現，因為小周期上都沒有出現多頭的強勢表達的時候，你就不能做多。我不知道我表達的有沒有很清楚。這個你要等什麼，你應該做什麼。在沒有出現多頭表達，你又想做多的時候，那你這個就很容易被套在裡面，或者很容易止損。這個時候更好的就是讓它自己走出來之後，如果說真的是這段出現強勢的話，那就是在1分鐘上出現了多頭，那你就要進入到1分鐘裡面去看。也就是說，在1分鐘上這裡有中樞，然後這個出現了強勢往上走，這個強勢往上走也可以。所以這就是要降低到1分鐘級別去觀察了。所以說，在1分鐘、5分鐘上我們要觀察什麼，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而且這個思想的轉變其實是非常重要的，有別於我們在大周期上去套用模型的這種思維。希望大家能夠認識到這個的重要性，這樣的話才能夠讓你的交易更有節奏，對吧？小周期上都沒有多頭表達，我就不能做多。所以說這個希望大家能夠 get 到我的這個點。好的，這是針對這個標普。那麼簡單再看一下它這個5日線在哪裡，我們把這個5日線加上。日線的5日線我們看裸 K， 日線5日線在這裡呢。你想出現多頭表達，在大周期上，你這5日線都得站上去啊。現在這5日線現在還在一直往下走，對吧？沒有任何拐頭或收平的跡象，所以說還是不論是大周期、小周期都沒有出現很強勢的多頭表達。那麼你可以在場外關注，現在做空的話也要小心，畢竟這個5分鐘上已經出現了2個中樞了，而且第2個中樞現在有可能要往上走的狀態，所以5分鐘上你也不要去做空它了。那麼做空的起碼應該在這個位置，因為有2個中樞表達還給一個3賣的時候，你就應該 cover 了。現在應該掉過頭來看看找機會做多了。等到這個多頭明顯表達的時候，你就開始做多，因為現在它已經開始進入這麼一個狀態。等到什麼時候這段走完了，你再開始去做空它，對吧？所以我們做單就是一段段做，這就是波段交易嘛，一段段吃。多頭的這個開始萌發了，或者空頭的這個力度開始衰竭了，你就要開始轉換思維了。好的，這是針對這個大的標普。我們來看一下，這個蘇珊朋友問了一個 ALAB。那麼 ALAB 的話，這個我們之前也分析過，它是做這個，在這個數據中心裡面有一個特殊的一個零器件，就是叫 timer， 對吧？叫什麼？我看一下，連接芯片，它是用於數據中心和 AI 集群的高速連接芯片，用於解決 GPU 與內存網絡間的通信瓶頸。所以說這是這個 Astera Labs 這個公司的這個主要幹什麼的。然後呢，它這個博通也是它的競爭對手，但是它的問題，它的困境是啥呢？就是客戶的集中度太高了，主要依賴少數的幾個巨頭，以及這個價格的溢價也比較高。如果說這些大廠，如果說轉向自研芯片的話，對吧？或者說 AI 資本支出放緩的話，那這個對它來說，這個波動都比較大。所以說，你看它現在從這個262一直下來之後，因為好多公司都開始自研了呀。現在連這個 ARM 也開始進場要開發一些自己的芯片，所以說現在的競爭還是比較激烈的。像什麼好像是谷歌也在自研芯片。我們看一下它的結構吧。基本面出現了一些變數之後，那就要看它的結構有沒有可能有一些低位
或者說你還是繼續看好它的話，那看有没有位置往里進。我们把这个更新一下它的图形。那么在现在看的周期是周线。那么这个周線我們畫的時候取的是當時這個向下一筆還沒出來的時候，我們用的是次高點畫的。現在這個新的一筆已經完成了，我們就把這個次高點給它去掉，我們畫到這個用高低點畫，因為高低點畫是簡單的，就相對簡單的，就不需要用到產論的多義性了，對吧？那麼現在有3段了，我先比較一下這3段有沒有一個什麼等比例了，或者說是 0.018 了，對吧？在周線上現在已經到了 0.018 這裡，那等比例在 61.38， 也就是說跌到 61.38， 跟前面這一段的跌的空間一致。如果說在 61.38 之前，哎，就止跌了，要有掉頭跡象，說明就是這段背馳了，所以這段就是一個背馳段，這段就是一個背馳段。那麼我們看一下它的內部，那我們就看一下內部結構，這就是在大周期上，我們要用模型找它的這個在模型處在於什麼位置。那麼在日線上的話，也就是這個周線的次級別，我們看一下，它是3段，對吧？1、2、3也是一個3，相當於什麼呢？相當於這個周線上3，然後呢，這個1要稍微長一點。周線上這個第3段，在這個日線上也是一個3，對吧？也是在3這個位置，所以說我們要看這個3。那麼3的話也是短，就跟前面那個1比較也是短，但是呢，它的內部我們也要看，因為現在沒有底分型，我們要看一下這個在日線這個第3段，或者是叫背馳段、盤整背馳段的它的內部，就是這麼樣利用區間套一點點降低周期呀，對吧？所以說這個區間套這個辦法一定要學會。然後這裡有中樞了，那麼我們把這個1小時的中樞給它畫出來，只要有中樞了，你就好判斷它現在的這個狀態，這就可以往裡套模型了。1小時以上都可以往裡套模型。小周期的話就看這個多空強弱。那麼在1小時上的話，現在還是這麼一個1小時，現在走離開，也就是說它在走1小時的小 B 段。1小時小 B 段，我們目測也能看出來，這個離開跟進入比較是大的，也就是說不背馳，而 MACD 往下扎得很深，對吧？說明什麼？說明這個小 B 段不背馳了，就可以在下面再生長出來一個大 B 出來，才有可能結束1小時上這個下跌。所以說現在1小時下跌沒結束，那麼我的建議是等待大 B 中樞出來之後再做操作，因為大 B 出來之後，你等待是這麼一個結構，可以買它的2買，然後呢止損可以放在1買這裡，什麼時候它突然能夠上去了，比如說1、2、3之後，然後這個段上去或者這段上去，你可以買在這個位置，然後止損就放在前面的1買這裡。如果說你用的是小周期的這個操作的話，就1小時這個周期操作的話，因為它不100%保證要往上走，它也可以是個什麼狀態呢？它也可以是在這裡做了一個中樞，然後繼續往下走，那就是一個 A 和 B 了，對吧？所以你每次買的時候要帶止損的，上去了不背馳你就多拿，那就說明它要轉折了。這就是在小周期上我們怎麼利用這個模型來進出。所以說現在沒有出現，那我的建議是繼續等。如果說你能夠做1小時，首先這一筆反彈就每一次反彈都想做的話也可以，那你就需要這段，那就更要精細了，那就要降低到5分鐘15分鐘上，對吧？所以說那就特別細了，那就這個我們先往下看。如果說其他朋友因為現在問題的人不多，如果說問的問題不多，我們可以再返回來再分析這個更細的5分鐘15分鐘。因為現在這個有一位朋友問了一個其他的7667，問了一個 Robinhood 週線回落 0.5 可以嘗試建倉嗎？我們看一下他問的這個，你所謂的週線的回撤 0.5 是不是從這個 29.66 去測的？因為我看這個週末的話，或者說今天比特幣是漲的，看到沒有？比特幣目前是漲了 2.6%。這個以太幣漲了 4.6%， 它兩個表現的還可以，所以今天他們兩個比這個股票那面表現的好，那麼帶動了可能跟這個比特幣相關的這些也有一些好的跡象了。你說的是週線回撤 0.5， 我們測一下。
你说的回撤 0.5， 我不知道你说的是从哪个位置测的，但是我一般測的话是從這個起漲點開始測 ，29.66， 它已經跌破了 0.118 了。然後你要從月線上測的話，我們看一下是不是 0.5。月上測也快到了 0.118 了，就是最底下這個 6.81 這個上漲。所以說，我就按我這個分析的這個說，然後呢，它這個已經跌到了這個 66.99 下面了，意味着這兩個高低點有碰到了，這就在這裡做中樞了。然後呢，但是呢，它大週期上也勾一筆了。首先要注意，這個月線上勾一筆了，月線上勾一筆，然後從這個起漲點的話，那就有可能是一個1、2、3、4。你看這裡1、2、3、4，所以說是月線的4浪回撤。我們比較一下月線上這兩個高點，哪個高，是不是有這個2浪回撤？好的，那麼高點在 13.23， 也就是說月線上有一個2浪回撤，我們就把這個月線上畫出來，這樣的話我們就知道了，這現在是在做月線的一個4浪回撤呢。那麼月線上4浪回撤結束了，才有可能出現一個月線的5浪反抽，對吧？現在就看這個月線的4浪回撤什麼時候結束，我們把這個裡斷開，看一下它的小週期。那麼月線上，我們這樣的話就利用區間套一點點降低週期看這段，週線上還是一筆，對吧？我現在只關注153右側的，153右側還是一筆，那麼快到120週了，快到120週了，120週在 57.24。快到120週了，那麼週線上還是一筆。再繼續往下看，日線上有沒有結構？日線上這裡上面有一個大中樞，這是我們之前分析過的，然後這裡給了一次反彈，然後向下，對吧？日線上出現了盤整背馳了，這是一個好的跡象。我們看一下這個盤整背馳之後，就是說明進入背馳段了。這就是禪師說的，沒有進入背馳段，你就不能夠操作。現在這個3跟1比較，它就進入背馳段了，就有希望背馳了。背馳了就會給你反彈，或者說是直接微轉也可以。就這個位置是可以盯的了，有可能是要這個背馳結束，就可能有這個反彈的情況要出現了。那麼再看一下日線上這個第3段的一個內部走得非常糾結，對吧？說明抵抗力還是有的，就是下跌的它沒有那麼的流暢。我們看一下這個 84.75 右側這些，為什麼我們只看 84.75 呢？ 84.75 右側的就是在日線上的一筆。那麼在1小時上，這裡有1次反彈、2次反彈，做了一個中樞，我們把這個中樞給標出來，然後還給了一個3脈，看到沒有？出了一個中樞之後，又給了一個3脈，然後下來了，這是一個3脈。那麼在這個我們看這裡。也有一個3脈，所以說在這裡又做了第2個中樞，我們把它第2個中樞也標出來，這是第2個中樞，這個是3脈，後面那就不是了，這就是相當於在這做一個第2個中樞，所以第一個是3脈。那麼在做出3脈之後呢，現在又往下走，就是說這是一個擴張之後的一個升級之後的一個這個擴張中樞。那麼現在先不管它擴張不擴張嘛，我們就先看它針對第2個中樞，或者說針對最近這個中樞，你只需要關注離你現在價格離得最近這個中樞跟它的一個關係。現在我能不能夠拉回到這個中樞裡來去，或者說我針對這個中樞我再給一個3脈，也可以的呀，對吧？所以就看你現在要不要做這筆反彈。那麼這筆反彈要不要做？首先我們有雙觸發嘛，第一個觸發是什麼？底分型，底分型已經有了，現在這個1小時上已經出現底分型了。那麼第2個觸發是看這段下跌的內部，這段下跌內部有沒有保板。那麼簡單看的話，這裡有超過3根 K 線，有超過，對吧？是有希望這裡要出現一筆，就是1小時上有希望給你一筆的反彈，所以就看你自己要不要做這筆反彈了。那麼如果說你的週期比較大，是日線的話，那現在也沒有結構啊，也沒有底分型啊。雙觸發的話，首要條件是要有底分型的。那現在沒有底分型，你在日線以上的交易週期是你的交易週期的話，你就應該拿着倉位不動，或者拿着 cash 不動，沒有你交易的信號。所以在1小時上是出現交易信號了。那麼如果說你能夠交易1小時上的話，這個出現底分型，然後內部又出現了2個小中樞，你是應該進這個倉位的，就是進的是1小時的倉位。那麼1小時給你反彈這一筆，是能夠拉回到這個中樞裡去，還是說給一個3脈，那就又要跟蹤了。那麼沒有人知道它怎麼走，但是呢，目前是屬於一個類似就是
跌的已經跌不動的那種感覺的一個反彈，就是一個弱勢反彈。那麼如果說不想做這個反彈的話，就等待它再次下來，出現一個3賣之後的，對吧？那麼做這個盤整背馳。其實它每次前面也是這樣，你看它這裡給了一個3賣，然後出現一個這個下跌，但這個反彈當下是可以嘗試的，但是它沒有成功，被打掉了。然後到了這裡出現第二次底分型，相當於你可以有第一次嘗試，第二次嘗試，這次嘗試成功了，然後反彈出来一筆了。所以我說的就是下面這裡也是一樣，它如果說被打掉了的話，可能再次下來，你可以第二次嘗試。所以这次嘗試成功了，第二次相當於這裡進了一點倉位，這裡進了一些倉位，兩個倉位加一塊，只要漲上去，你都是盈利的。就這兩個位置，第一次和第二次嘗試的，在第3這個位置都能盈利出局。所以就看你要不要做這個1小時的這一段反彈，這就是看你個人的一個風險喜好，還有你能不能夠做1小時這個周期的交易。好的，這是針對這個 Robinhood。但是整體來講，針對虛擬幣啊、比特幣都是偏弱的。現在主要就是跟他們相關的這個政策沒有出來，好的政策没有出來。我們再看一下這個，秦朋友問了一個 ONDS， 對吧？這個我們之前應該也簡單分析過這個。我們看一下 ONDS 它的這個圖形上，先看一下大周期，這是我們好像是在周線上分析過。那麼這個 ONDS 的話，它是一家關注基礎設施、私有無線網絡與自主無人機系統的科技公司。然後呢，它的主要競爭對手有啥呢？有這個像這個摩托罗拉系統啊，還有這個Red Cat， 不知道大家熟不熟悉這個行業。然後呢，它主要就是工業級的無人機自動化與關鍵任務無線通信領域的這個比較牛。就現在這家公司，我發現這個秦朋友已經找到竅門了。就是說我之前說過，我們只關注這個市場主流關注的這些行業，還有這些公司，所以他問的基本上都是要麼是無人機啊，要麼就是機器人啊，要麼就 AI 这些，這是對的。所以說我們小散戶是沒有能力做更深入的這個基本面分析的，所以說就看，就是找市場關注什麼的，就最容易被市场解讀的這些行業，它最容易上漲，對吧？你像它這個之前在下面盤了一個大箱體之後，然後因為無人機，因為這個什麼俄烏戰爭啊，還有這那的，然後它就起來了。這種是容易賺到錢的，不是說其他的不能賺到錢，而說這些市場主流更容易這個讀懂的這些這個基本面或者這些所謂的畫餅，它更容易往上走。那麼現在又回來了，我們看一下這一筆是周線上回落夠一筆了，但是呢，它這裡是1、2、3、4，然後這個反彈是夠，所以說在日線上肯定是有一個1、2、3。那麼我們看一下這個日線的1、2、3，但是周線上這裡是做第2大中樞呢，下面這裡有個大中樞，然後這裡在做周線第2個大中樞。那麼也就是說，這個在構造這個大 B 中樞。看一下構造的這個下跌這段什麼時候結束。那麼在日線上，剛才我們在周線上已經看到有3段了，对吧？那麼可以它畫出來。其實不單單3段，還有結構了呢。這裡日線上有中樞了，而且還打了低點，所以說這個結構已經挺飽滿了。有進入段，有中樞，有離開，對吧？我們現在就觀察這個所謂的飽滿度。就結構都有了，進入段、中樞、離開都有了，對吧？但是都有了，不代表它結束啊，它可以這個不背馳繼續往下走，這個 MACD， 對吧？它要結束，所以說要關注這個離開段，看一下這個離開段的這個內部結構，對吧？你想找機會建倉是沒有問題的，那麼有可能要踩到200天去，我們看這個200天下面是沒被踩過的。所以200天在 7.27 左右，我們看一下它的1小時上有沒有結構。1小時上起碼要這裡做了一個1小時中樞在這裡。那麼1小时上現在走小 B 段，對吧？那你一看到這個就知道了，對不對？跟剛才那個這個 ARAB 很像，就是那個蘇珊問的那個 ARAB。這裡有一個 A 中樞有了，然後小 B 段又不背馳，
那你不背馳，你要做多或者说机会建仓的话，那你它可以继續跌呀。我們不知道它那什麼時候那個能夠出現第二個中樞。說更簡單的是等待第二個中樞出現，你就這些位置買，你有一個參照物，你有一個參照點，你有個一買給你參照，你是知道你虧多少的。簡單說就是你知道你虧多少，對吧？這裡有一個，你在這些位置買，你是知道你虧多少的，因為你可以能夠測嘛，大概虧多少，把這個止損就放在這個 8.16 下面，你是知道虧多少的。但現在它這種下跌的時候，你不知道能下多少啊，它完全可以这個跌到0去，虧損不是這個公司破產。如果說一直沒有出現 B 的話，它可以一直跌，所以我們是沒有辦法預測到它是出現什麼樣的情況，所以預測是無用的，預測是無用的，你只能夠這個出現結構了，拿倉位去試，然後帶止損。如果說你這個周期比較小的話，所以這又回到了纏論是一個3維度選股，基本面比價關係，最後才是基本面，對吧？只要基本面比價關係就看這個公司在行業中的地位。只做龍頭，它在這個行業是這個比較強勢，它有這個壟斷的這種那個能力的話是最好的，對吧？所以說這是比價關係。那麼基本面就是看它的這個前景，中長期3、5年是不是能不能夠有這個發展，對吧？我們要做這種，然後最後才看技術面。我是敢買，你在前2個分析好之後，我在技術面有回落，我是敢買的。但這種是不能買的，因為它沒有出現技術給你信號讓你進的這個位置，它不背馳。你現在買就是相當於這個怎麼說呢？怕踏空，你可能怕踏空啊！我非常看好這個基本面，然後那個什麼位置我都想進，那不行，對吧？即使是我再看好一只公司，它技術上沒有給我們技術上進入的信號，我也不能動。這一點一定要注意。很多人看好一只公司，恨不得這個全倉幹進去，也不管它的位置，對吧？你看好，打個比方，你看好這個比特幣啊，或者看好蘋果，你說它蘋果，你買在282，你特別看好它，你買在這個位置，是它可能這個3、5年之後能夠再次到400、500，沒有問題。但是你現在買的282，它可能用幾年時間才能再次回到，打個比方，再次回到這個位置，你不還是套嗎？對不对？既然你看好這個公司，那你就盯着它，然後等待它給你在技術上出現信號的時候，我再進也來得及，就不要怕踏空。很多人怕踏空，就看好的票怕它飛起來，它想飛起來也可以啊，直接給我一個跳空缺口，然後直接到1小時之上，那更好了。它越有出現這種強勢表達的時候，你會越興奮，因為你看對它了，然後有機構開始往裡進了，那你不是更加倉位可能会更重一點的往裡進，所以說沒有辦法進，等待這個更小周期出現表達。還有2、3分鐘，我們回到剛才跟那個 ARAB 我們說的，看一下這個15分鐘上有沒有，我們之前說它1小時上要看的是這個離開段，對吧？1小時上看這個離開段，其實就跟剛才那個 ONDS 一樣的，它也是不背馳，但是呢，它這個目測的話，我們測一下，進入多少個離開段？哎，它已經到了 1.618 了，是不背馳的，对吧？我們現在看一下它的內部，這就進入到更小周期了。那麼雖然因為大家那個馬上要結束了，我可以利用這1、2分鐘說一下，畢竟這個平時我分析的少，但是呢，級別是比較小的，所以說你要注意，這個只能是利用更小周期達到斷差，或者說做一個日內操作。那麼在15分鐘上，這裡是有過反彈，然後這裡是肯定是有一個15分鐘中樞，所以說這個15分鐘中樞你可以先畫出來，對吧？那麼上面這裡的話是，這裡其實是有過一次15分鐘的反彈，也就是，那麼這裡其實也可以當成一個，那麼你看它是一個這個15分鐘做了一個5浪下跌，作為這個進入段。15分鐘前面這個是一個5浪下跌，作為進入段，然後開始在這震出一個中樞，然後走這個小 B 段。說它在15分鐘上還沒有小 B 段呢，15分鐘上什麼時候給我2個就是大 B 啊？15分鐘給我一個大 B 的時候，才有可能結束這個的下跌，曉得吧？所以說，很多人說，那我15分鐘都漲起來了，我再進還來得及嗎？來得及，因為它級別小，你看着這個空間大，其實可能也就我們可以簡單測一下。
6%的空間，你這個6%的空間你是要讓出去這個利潤的。之所以要讓出這個利潤的目的是要看到多頭起來，這個因為你的看的空間更大，对吧？它如果說真能起来的話，打個比方回到日線，它如果是真能起來的話，你看到上面全是你的，但這個下面這個6%你要讓出去，讓出去的目的是要等待多頭的顯現出來，只有多頭顯現出來了，你才敢上，或者說只有這些機構上車了，你才敢上車坐轎子。不知道有沒有表达的很清楚？根据这個，這是一定是一個思維上的轉變，不是什麼位置都可以進的，而且說，如果說你一旦轉變不了的話，就很容易這個操作叫過度交易，什麼位置都想進，這就會讓你的倉位配置就會出現大問題。好的，那麼的話，因為時間的關係，我們今天就只能分析到這裡了。再次強調一下，或者再次說一下，因為周五是復活節，美股是休市的，所以在周四我會加播一場，而且我會從開盤的時候就講，因為周四我時間比較多，所以時間可能會長一點，所以說我會在開盤的時候就講，我也會在頻道裡面給大家這個做一些備註。好的，今天就到這裡了，再見。